学士，国姓是好金节制。吾皇万岁。上言鄂州之战，南宋兵败求和，朕为息兵养民，云何撤军？今派好金使宋通好，缔结合约，钦此。臣接旨。好大人，南充城墙假似道，骄横暴戾，反复无常。此去若能缔结合约，你要早登归城；何谈不成，你也要速离献帝，及早回京啊！是。大哥，你要平安归来呀！永帝放心。圣上赐酒，为使团送行。谢主隆恩。
夫人，老爷，夫人，夫人，老爷，夫人，老爷，你还知道回来？娘，爹爹不在，你常思念；爹爹回来，你又嗔怪。女儿说的是啊。是什么？爹爹走了1年，音信全无，爷爷生病，彩铃缺奶，娘独撑门户，我们过的是什么日子？爹爹，你知道吗？儿啊，爹爹，儿我回来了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彩兰，快去抱些柴火，与你爹爹煮饭呐、煮饭就不必了，我还要。你还要？爹爹还要你还要。走，夫人呐、我生人国姓氏，出世难送，从京都天保证，路过家门，是一去是旧，到远人中，终生命回家中辞别亲人。我儿要出世难送。正是。南宋去不得老爷呀！佛将那去帝国身处险境，邦交是别墅多，难不死啊！可记得亡国时，混乱难送。可记得日里马死，失踪。一名是失踪，又和你姓名和貌似将那姓，一可传身份的命儿生在襁褓中，此去爹若找不醒。好家的心。儿啊，他母女阻拦你，是怕你出事啊！爹爹
灵儿莫哭，灵儿莫哭。儿听娇儿啼哭声。声声啼泣，救我心！爹爹衰老，双然病。我也想在家办亲人，正南是世所行曾经。为不让战乱再平仍，南下之路虽险峻，何谈使命终铁军。爹爹而此去地家何月若长水，其战火兴隆刚，能镇住大江两岸。一万黎明，儿啊，兵火中老百姓受害最深啊！咱好家也曾是北京理想好男人，而能以天下苍生。我也不能是孤之身，南下和他进关去啊！家中不用你操心啊！夫人，爹爹同意了。爹爹，让他去吧。老爷呀，江南的多些景，你要谨慎。倘若是他不能早登归，
团齐聚一战。好，爹爹，报忠，赶路吧。江北来源时，报与丞相知。朱大人，相爷窦蟋蟀正在兴头上，您等会儿吧。我有要事禀报。哦，朱要臣有事禀报。鄂州大计拜右相，江山再造封国公。相爷，蒙元使团已到郑州。哪个使团？大惊小怪。蒙元使团率团之人是哪国？忽必烈的翰林氏，古姓氏郝景。郝景，他来了。相爷，你速起郑州，将郝景使团关进中庸兵营。遵命。回去，回去，都给我押回去！走。为何大人？为何大人？为何大人？大人，打你们是轻的。我非囚犯，我是使节。对，我们是使节，是使节。呸！都给我听好了，擅出关门一次，则10杖；擅出关门2次，加10杖；擅出关门3次，呵呵，我让你们去见阎王！你回去。走。元始急流一镇关，誓灭高墙一先天。丞相，郝景使团克服关束，元始积怨颇深，郝景承闻不断。与宋国丞相书，
再已送过丞相书。带好警，带好警。我将议和。风涌突变成雨秋，同号分为岸南北，一条石城渡我东流。哦，好大人。贾丞相，郝景此节世送，志在议和息兵。自从足境一仗，内外断绝英雄，这哪是兵营一贯，分明是荆棘囚笼。归曹灭我世界，是何原因？你是聪明人，这其中原委，你心知肚明啊！此言何意？大元朝且是传过江土豪，前为我立坛犯境，须见列嫂。气节金领导，离他寻寻追不消，一将正啊，说我操！曹大人，曹大人，你莫要追射条。结合他反别将，将我牵到。方将士一别定说不通道，亦不能以此为由解我师团，画地为牢。激你师团，您别怎样。郝景要去临安，夜见归曹皇帝，递交国书，开启和谈。大宋天子是你想接就能接的，我乃元朝国师，这是大宋地盘。就在大宋地盘，1年之前，我们我战，走了。什么？一提阿州之战？什么阿州之战？老夫我今也不得了。你忘了什么？也忘不了阿州之战。启禀元帅，东门塌陷，阿州交迫，嘉靖攻城，得令。将军战前起合，
叫你曹丞相说话。这火炮攻城，老夫来了，老夫来了。我元帅，郝大人在上，速向驾驶道，愿割将成臣，拯救隋弊，只求归国，大战撤军。请和其相何足为凭？嘿，代家母奏明我主，不日齐王归国，拯救隋夷，缔结和约。奉交税银，缔结合约，使你挣钱赠状承诺。有此事吗？有此事吗？你有此事吗？驾驶道，战恶中，宋军兵败如山崩，丞相国女出征，投降秦老。我大军用重力庆贺之谋，你思想不敌也。过河才安桥。在鄂州城清火，城谋关照。空袭若那本事，皆为妙招。皇上念我是宋，兄弟讨教，你举我视他为马条。即来之在之，少儿无道，为此你一阵话，多助吉祥。我就把帅快嘞，一再同好，再同好，加同好，又在推敲。贾丞相，鄂州之战，你兵败城破，正切其相，我主人后壮烈求和，时隔一年，你不让长了。是也是，必也是啊！你春犯你无信，一战俱和你不知，一元报的你不义，举境来使你不让。是又怎样？是又怎样？终有一日，你会知谋尽。丞相，这帮军师如何处置？国之无祸，人聚州，二小头上收场的求进。
哎，圣贤令予一无在，百般屈辱苦难，英雄无法说关外。何日还得救援来？大人，宋玉一管北剿。一管北剿，宋兵醉酒酣睡，愿将战于大树，攀爬出墙。你看清了？看清了，我宋大人逃出去吧。我走了，谁领使团？你快走吧。大人，宋玉，只要你能逃出去，速报朝廷，使团就有救了。快走，快走！哎，哎，朱大人，朱大人，有篇呈文劳你转送。再与宋国丞相书。喂，你有功夫写，丞相可是没空看呐。丞相不看，我去临安找他如何？找到临安，丞相能见你吗？你是谁呀？你是谁呀？我乃元朝故使。哎，你在江北是国使，你在江南是高使。住口！你这猪头，猪头，猪头！谁骂我？谁骂我？怎是骂你？这一镇馆里谁是头啊？我一镇馆里谁姓朱啊？我呀，你姓朱，又是头，你不是猪头，谁是猪头啊？来人！朱大人，你敢杀害元氏，吾皇兴师问罪，怕你招架不了。忽必烈虽然厉害，可他顾不了你们啦。你属什么？嘿嘿，元朝内护传英军，你们的皇帝欢乐人，阿里不哥登皇位，忽必烈倒台已称臣，王文统反出了淮安地，李谭率部小山林，劝列位别指望有人来救援，世事无为君杰，早下
身呐！嘿，好好想想吧，走。诸头所言，无风不起尘呐。是啊，莫非我朝真体内讧了？不会。阿里不革既是谋篡，势不立胆。王文通力探造反，无异于自残。圣上灭京驱蜀，力推汉法，定能一统江山。弟兄们，随我师从遭劫难，5年来守去路仍能报传。王主位令一众将士一旦，守中间共患难。我听贵言，是打，给我往死里打！宋军，宋军，哎，宋军，宋军，哎呀，宋军，打！给我往死里打！全部砍掉，一颗不留。走，砍出去！大人，宋军，宋军，大人，宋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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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人，我逃出了义贞观，却没能躲过暗杀我。宋军，挺住啊！你要挺住！宋军不能跟随大人了。师团若有还朝之日，
替我看看家中老娘。宋军，宋军，宋军，宋军啊！看，这边，将关内大树全部砍掉，一棵不留；将关内大树全部砍掉，一棵不留。派双军，派大叔，逃出魔掌。谁料他背不回，遍体鳞伤。好兄弟死在我身旁，宋军他曾把我浴血沙场，宋军他跟随我侍奉国家。这宋军我犹如这段臂膀，一把钢刀交给他，都怪我决断切死了，对不住好兄弟。这个老爹娘，夜间的秋呀报信。
手中传，头上百转行背了，是门师兄多会多好法。我守军5年又何妨？我将士一将生，狮子多满，今日令又何惧父倒堂？灭白者黑老铁床，倒悬头上，好听我生为世界有使命，生为人所做出出家能死一番，战不相爱。好景，贾丞相来了，稍时与你议事。贾使道有何事与我别议？我不是远送棒酒，有了小心。不枉我15年生下流云。天生又来管理卖鱼。是啊，听说贾丞相要见郝大人，
俺想托你打听一个人。打听何人？孙女姓花，她被官府选修，送进相府，如今不知她怎么样了。哎呀，郝大人，看在老乡的份上，老乡啊，灵川老乡啊。你是灵川人士？是啊，从未听你说起呀。俺是怕毁了这卖鱼的生意，不敢提起原籍呀。我带你探问旧事。多谢郝大人哦，多谢郝大人。快请起。都兴衰了。嘿，太帅！要啊！快要啊！要！哎呀！要啊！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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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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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海帅上，老夫赢了！好知道。有请郝大人。郝大人，你我阔别一时无念了。一时无念，你举我是团，既不许南下，又不中北坏，一时无念，战乱平人，远送修好，等到何时啊？远送修好，
好在哪里？修好即可息兵，息兵只能要命，要命必能相帮啊！松原众庙给诸类不同啊，同在华夏，南北一家，故能融合，就可共存。罢了，不谈国事，唯听郝大人望以著述。神坤敬帝，不敢荒度时而已。哪里，郝大人著续后汉书，洋洋百万页，堪称大儒。这是一朕怪你多有不便，您搬到这江畔一观如何呀？哼！闻听大人求书若渴，借书无门，老夫特地带来几卷上书卷。二汉三国经书投降，好啊！你收下了？只是节约，老夫还有大礼。上大礼。石头古迹，十位佳丽，统统送与你了。书可节约，女子退下。走开！走快！走开！郝大人，大家吃君一贞观，岁月蹉跎15年，终日不见婵娟面，逆袭难道？少年孤身无女眷，只有贤妻在胸前，还老父亲情意重。生儿难，你就其约一乱，何不再还去信息？青蛇血断可知还，义无还送能挣钱。糟蹋之情不下堂。
命的贞观，而是贵手及高官，大宋神宦全实现，好进宝座观才官。因为不能去好进，李有梅花也保障。好进，丞相好心为你，你不识抬举。下班。郝大人才华盖世，人称当代孔明，一瞥董士仪，一领火变脸，历届奇功；一瞥班士仪，惊到火变脸，嘿嘿，黄袍加身呐！郝大人若能辅佐老夫，要我为你所用。嘿，老夫求贤若渴。好进，是难聪明。不忙，郝大人再做几日，再做定夺。来呀，相爷，陪郝大人斗蟋蟀，小妾。是。郝大人，女子，走开。再去求他，相爷，耳朵聋了，快去。快去！我的蟋蟀，蟋蟀，哎呀，黑帅在哪里？老夫让他陪你，本是抬举于他，可惜呀，他不是太真。杏花一时不上，来人！一命第一命。
回牢房，老夫满意，你至少请将祝贺，怎么同流？你虽杏花，也当招。好景何曾抛断人头？郝大人又是一夜未眠，这样下去，这如何得了啊？好言劝他，就是不听啊！我有办法。郝大人，你不能熬夜写书了。临川记刚刚开篇，怎能就此搁置？大人不听规劝，我等只能让你歇业了。让我歇业？收了鞭！哎，动手，动手！干什么？放下，放下！放下笔墨，有话好说啊！郝大人，你昼夜写书，劳心费神，久刻不语，盘中待续，你就不能歇息几日吗？是啊，生些糊口，想有今日，
不知有无明日，我更不能荒度时日。古人云：立德、立功、立言，虽久不废，虽死不休。哦，想我师团自郑州被拒之后，身为使节，不辱使命；身为任务臣，独守忠节，算得上立德了。立德，想我好景过江一河，本想西战建功，孰料身遭囚禁，立功无门。立功无门，尚可立言。立言，对。上写囚农的杂生，于是立血写春秋。不求四海，也不求北岳群臣卷中郝大人，郝大人，喝碗腌肉羹吧。哦，哪里来的腌肉羹啊？天生不严，乃于造访，专供送宾享用。哦，我给大人讨来一碗。大爷，大爷，郝大人，你见家世道，可曾闻其天生的孙女？哦，姓黄，一辈家世道，杀害冤了。翠花，啊，杏花她，开事儿，天生开事儿。郝大人，郝大人，杏花她怎么样了？杏花她怎么样了？杏花在江畔驿馆，不慎摔坏瓦罐，蟋蟀满地乱跳，死在杏花脚下。假死道把我挑出来一刀，杀了杏花。开声，开声。听一言犹如
天神刘安禅，贪官无理好钱一钱，那个衙门曾为百姓命运冤屈，
生命传经济，家事道理先过夜，做的这批在这。那所残存东南民精神民心，会正经。天生啊！且将仇恨埋心底，去战去场，终有情。天生，郝大人说的在理呀。临安去不得。是啊，临安去不得。郝大人，俺听你的，俺听你的。现在人走了，走了。大人啊，我去断咽肉羹。刘斌，这大爷可是天生不来，卖给造访。正是，天生能不大爷，又肯热心助人，我们何不来个鸿雁传书？鸿雁传书，大雁真能传书？能否传书，也是何妨？哎，来来来。天生尽管卖鱼，你叫他将这2方帛书带回家中，寄予燕祖，放燕北飞。是。这燕帛书若能传到宝州，传到大都，我们就有救了。
面容憔悴。我的父已衰老两回，你家是彩云儿在我怀内，你家是灿烂女尚未出轨。彩云儿16岁，好些聪慧，才来你些夫妻，举案齐眉，举案齐眉。好。少累，我的父亲不是本主迷贼，老爹爹思念你望穿秋水。弟弟呢？去了，你俩找他何事？读唐诗，学宋词。好，好啊！金芬，你弄啥了？我找彩玲读唐诗呢。哎呀，到那日不能算，回吧。我不回去。哎呀，气死老娘了！我打死你！金大娘，娘，婶儿，别打了！金三娘，你这是做甚？老娘管孩子了，管你屁事！娘，你怎么说话呢？星儿，星儿，哎呀，星儿，弟弟，星儿，
哎呀，你就不像这个晒气，这是晒个地方？什么地方？太臣之家。太臣之家，太臣之家。你们信口雌黄。你男人不受重价，15年来逆流跌过，朝廷不抓你坐牢，就算不错了，你还敢冒犯解铃？你还敢冒犯解铃？屁股上有屎，你还张嘴？盘臣家眷，老实的听听解铃这么学你嘞啊！盘臣呀！哎呀！谁是盘缠？谁是盘缠？好景一去不归，那不是个盘臣，是个山。是谁呀？是山。我府好景，绝不是备主盘缠。好，你告诉大家，你男人一会儿在哪儿嘞？在哪里？你在哪里也不会备主叛国。操！走，这位后家，我打断你的腿，回去。小人，给我滚回去！我也想30年我。娘，这老宅没法住了，咱们走吧。娘不走，整天宅在挨骂，娘你图啥呀？娘在这里等你爹回来。娘，爹师傅家真早，要等他当了19，娘啊娘啊，等儿早，女儿家中
秋，雾水泼身难忍受，难忍受，又无法说情缘由。为娘我在老宅苦苦等候，为的是你爹烧心有人手。女儿啊，当不会你爹爹为娘不走，娘在等10正是。哎呀，夫人呐！大人，你是渔父姓田，临川人士，战乱年流落郑州，因常去义诊馆卖鱼卖盐。郝大人托放言传书，是照办之后，唯恐言术有误，便与我孙儿过江送信，就找到这宝州来了。哦，这是郝大人亲笔拨书。就是从他身上取下来的，这上面的字我认的。拿来，我看。夫人。
就是我绑在大雁身上的那份不赎啊！启禀元帅，宋军百业退，在野谈。曹大人，我这里围攻鄂州，您请立案面见宋朝太后，营救后京，就此分手。是，兵发安皇。中用兵营泄机密，援军南下，鏖战机，压下来。走。议政过16年，一时割据，如今忽必烈怎知官论机密？这是哪位高人所为？
难不成是机密长了翅膀？哎呀！何人泄密？拉传言过来！出来！谁干的？不知道。杀了他！住手！是你放了他们，押下去。哦。好将，您如何报信？同母是谁？如实招来。你听着。好见报信，接见面，三寸国书是一篇。说吧，同胞是哪个？不要信。石榴岳父何在？已不知去向。好老啊，好将啊，好将！你为国外列，挟我揭密，招来重兵，讨伐大宋，你心中还是得意吧？是啊，你得意的太早了。元军来时兴猛，尚未到达儋州，尔等的性命还在老夫手中，不是吧？一阵官于是各界16年，尔等虽无之忧，尚有命在。如今你报信招来大军，儋州城榭之日，即是二弟忌日。好景啊，好景！你如今是得意呢，还是懊悔呢？懊悔的人是你。16年前，好景过江同好，你若缔结合约，南北早已息兵，相安共存，谁料的？你既罪为天理，举事团是留在早时今日大兵压就兵败成为假撒旦。如今你是得何以理，还是懊悔？走开！去是大刀，他无天，这我都早已明告。我说的假使道不走正道，为何谈举事团世上还老劝做人？假使道草无人道，上天理好过平日同道。老百姓同行义，怨声载道。你听听。往上！大逆不道，我国养兵专制道道，中国大人罪责。拿他！当下就杀了你！
行宿密院，不是好友，奉旨抵达临安，面见聂曹太后，所唤好将士团，你胆敢说个不字吗？太后口谕：贾似道拘禁元始，招致兵祸，重罪必究，即刻放归使团，礼送还朝。遵旨。大哥，有令！大哥，大哥，你扫苦了！弟兄们，朝廷派郝大人见咱们来也了。多谢郝大人。弟兄们，咱们回朝，持节回朝。持节回朝。公元1275年，郝经持节回朝，贾似道死于流放。郝经使宋被拘16年，拉开元朝统一中国的帷幕。郝经的忠诚气节和狱中巨著彪炳千秋，世代相传。